家令供养恒沙僧，这是修福。这叫家事，让我们有这个缘分，有这个能力供养恒河沙数的圣人。阿罗汉以上的就是圣人，修福啊，修大福报啊。怎么样呢？比不上有坚定的愿心，勇猛精进，求往生成佛，比不上。啊，下面为我们解释恒沙，指印度恒河之沙，恒河沙多，而且沙了很细，啊，在我们国内这些地区，其他地区都见不到。为什么？它的沙特别细，像面粉一样。数量多，数不尽的，用这个来比喻数目。啊，所以佛讲经在恒河流域时间很长，讲到数字之多呢，佛就用恒河沙来做比喻。啊，这个文的意思是假令供养如恒河沙数无量诸佛，不如求真觉，心勇而不退转。这个上面是五种原译本，汉译本的原文。这个事实，我们一定要把它牢牢记住。啊，意思就是，不要求人天福报，啊，要求往生极乐世界做佛去，这就对了。啊，人天福报很短暂呐，世间人能活上100岁的人不多，你看到有几个100岁的人？那纵然活上100岁，在自己的感觉也不过是一弹指、一刹那而已。时间过得快，越是接近晚年，会感到时间越来越快。那小孩无知，过年好玩呢，好不容易盼望过一个年，好像时间很长很长，这都是我们自己经历过的。啊，10岁以前感觉时间好长，哦，一年好长的时间。啊，过了64岁之后，感到时间好短。啊，怎么好像没几天就又过年了？
这个事实真相要认清楚。啊，世间纵然活个200岁、300岁，也是一弹指。啊，所以决定不贪图人天福报。